昨天买了4棵奇耻苗哈，然后在这边种了一棵，以前这边种了10棵，我上次远处一看，我发现有4棵没有叶子了，我以为死了4棵，然后昨天买了4棵哈，说过来补种一下，结果走近一看都没死，只是叶子掉了而已哈。然后买了没地方种啊，这边强行塞了一棵哈，给大家浇点水哈，这两天太阳比较大，明天或者后天好像又要下雨了啊，我们先给它浇下水啊，不然啊怕死了。浇浇水啊，先让它活根。哎哎，干嘛？虾了没有？确定一只虾？龙虾啊，刚孵不出来没多久啊，你看好小好小龙虾，这水沟里还有龙虾。我放了龙虾，大龙虾去年太小了吧，放进去。你放大龙虾？放了。什么时候放的？去年我是放鱼龙的时候捕到的，我往里面扔了一些，要不摸一下看一下有多少。把大的摸起来红烧。嗯，有小的一定有大的哈。对呀、啊、你看这龙蟹脚。哦，龙虾，龙虾，你看龙虾脚这么大，肯定有大的。有没有下去摸找一找？老板下去找一找。哦，我穿皮鞋啊，怎么下去 ？OK， 老板，你看着我摸。嗯，刚好你穿的是水鞋。我一天都穿水鞋的。老板就是老板，员工就是员工，我几乎每天都是穿水鞋，是不是？嗯，我汗脚夫，臭脚比较容易臭脚，穿不习惯。我下。你辛苦一点啊！这草旁边一定要摸，真的。我跟你说，这里面黄鳝其实我也放了。还有黄鳝？都是放鱼笼的时候捕到的。嗯，都往里面丢。老板辛苦了。抓到了，我做给你吃。我不是老板，嗯，我是员工。小屁股咋湿了？耶耶，可以可以。阿童来，老板牛逼。呜、哦、呜、哦嗯，这一只老板，确定？这在墙上看见没有？这这老大。等我摸过来哦。这老大，你看你看，这么大，展示。多漂亮啊。嗯，哪里还有一只？两只。把袋子接下来，袋子里面宝宝有。慢慢拿，慢慢拿。哎哎哎哎哎哎，又一只。来，三只。慢慢拿哈。来，慢慢拿。哎，这一只茄子，把袋子拿掉。哎，又一只。哎呀，四只。哪里啊？袋子拿掉，这里旁边一只。啊，这你把袋子拿掉啥？啊。慢慢拿了，我怕打到金蛇。哦，不知道是不是？咦，是，这太小事了。小龙虾，放在里面让它长哈。嗯，走，又一只。有吗？来，又是小的。这么放。啊，又一只小的，先不放吧，我看一下到底能摸多少小的，然后一起放。哎，这老表左摸右摸，多少脚在这里？多少脚在这里？啊？多少脚在这里？在岸上。岸上？那你刚好多了一只脚。你在岸上好好看一下。啊？怎么跑到岸上来了？那1、2、3、4、5，那就6只啊，6只了。刚才有动静呀、啊？啊？蛤蟆？什么？看蛤蟆？青蛙？有什么了？呀，嗯，一只，大不大？歪一个不大。哎呀，第七只，看展示，第七只放进去。老板，别摸了，没有了。不可能。你这个水沟都被你摸烂了。最起码要摸一碗。这。那我怎么吃啊？有7、8只、8、9只够了。咦？有吗？哎呀，展示。幸好没听你的啊！我又摸到了一只，又多增加一只，10只了，好像是10只了，大大小小。有，看，抓到了！咦，又是断脚的。嗯，抓的时候估计11只，再搞几只鱼碗了，一盘子。你是里面的老大吗？钳子搞那么大？你想干架吗？
揍他，独臂。有吗？有吗？看，哎，又一个，可以。十几啊？十，忘了，来看一下。一对，两对，多少？三对，四对，五对，十一只。多少？十一只。然后十二只。小的。加小的十二只，这个小的放下去，让它长。嗯。哈。嗯。找到十一只大龙虾哈，晚上加餐给我老板。老板辛苦了啊！不啊，你是老板，希望每年啊这个时候都能在这边抓个十一二只哈，嗯，年年有吃。哎呦，吃饭哈，简简单单又是一顿。今天跟着徐哥吃，哪里简单了？龙虾、猪肉，吃的这么好。龙虾，今天第一次吃龙虾，尝一个吧。不要，怕死了你。嗯。我吃龙虾不喜欢剥哈，就是连壳一起嚼，或者麻烦。嚼了之后再吐出来是吧？嗯，不太可以哦。我吃的也好哈，每天都有用。明天其实没辣椒而已。明天去我们养龙虾基地买一点。好吃，真好吃，真的。多吃点。嗯。